那车子来了，快点！还有什么东西没有啊？有有有，五个。你看，进去了。嗯。堵得慌，前面。我刚给妹妹打电话了，她说给我们煮饭了，在等我们吃饭。 喜欢，是不是？对啊，现在他的手非常敏捷了啊、哦！没东西了吧？走，那我打一下妹夫电话。 妹妹，小朋友，哇，这个小朋友，看到客人来了就高兴了。我也到了。嗯。你看，我们小宝都不知道在哪里了。辛苦了，妹妹，在这里给弄菜了啊。哎呀，知道，我不来，我跑到后台去啊。比我们家好多了。 好，等一下。我怎么不爬？是。啊。你再帮我看一看。哎，什么时候回老家？哦，我回来不说，我就说说。嗯。啊。还爬不出来。这个好多钱买的？我想不起了。刚好爬不出来啊。嗯。它是七八十块钱是回老家花钱，因为我们买的那个爬滑垫，它会爬，就它就会爬。冬天换不回来，第二个包原来用的刨出去。嗯。这个那个棉被可以了。好吧。哦，它这个就爬不出来了。这个是一个球篮，是吧？对。快。